关注好吗？左上角，谢谢。我觉得这首歌没有展现你的实力，还有什么歌来告诉我？第一次来到我的直播间啊，多唱两首歌啊，来，还有什么歌会唱？基本上都能唱。那我们就来一首，来一首，来一首啊，爱你一万年吗？可以吗？爱你一万年，来，有请佳音跟我一起合唱一首《爱你一万年》，要不然再来请一个女生吧。好好，再请一个谁呢？再请谁呢？你姐，你点，你点啊，你点。我觉得那就今夜，今夜，今夜来，我们三个一起。你到前面，你会跳吗？啊，你会跳吗？啊啊，对对对，我带着你跳来。对对对，我们三个这样子来，我们三个这样子啊。对对。来，三个人围着这样顺时针转啊，来一首《爱你一万年》送给大家。挺长的，
这腿也挺长的。我久了，家人们点点两位的关注来。谢谢我们直播间所有的家人朋友们，我是来自榜十二的佳音歌谣妹，喜欢的所有的家人朋友们可以点点我的关注，同样也在榜十四的位置，喜欢我的右上角的这个左上角十万加点开第十四个金月关注点一点，还有我们老板的关注一起点起来。 OK， 我们赞赞点起来，继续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走一走。来，接下来有一位帅哥来到了我的直播间，看了这么多美女，想不想看帅哥？来，拿手机给我，我们把免费人气票再送一送来头顶上，谢谢小凡。来，怎么回事你这样？我想跟你搞一个那个啥玩意，你就送礼物了。来，头顶上红色爱心打开，助力打榜，免费人气票，最后24分钟，一起甩出来，冲5万人助力好吗？2.5万人，冲3万人助力。DJ 六哥，有请下一位，谢谢七哥，来，你上来吧，帅哥，你上来吧。这是谁呢？哇哦！好，好了，好了，美和，你别，别跳个不停，你就这样子，定住啊！来，准备好啊！小凡来，小凡，你给我送这么多大火箭呢？帅哥下去还是看美女吧？怎么了？我们直播间有50%的女生，怎么就不能让他们看看美女呢？哈，是不是啊？看看帅哥呢？啊！接下来有请小凡给我们来一个舞蹈。Are you ready? Woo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凡。哟！Woo！今夜我又失眠，一个人的房间，我把灯光都熄灭，好像最难熬的夜，你不在身边，孤单从我停歇，拯救又是一遍。1、2、3，今夜我又失眠，一个人的房间，我的心里下着雪，望着最寂寞的天，还翻着从前你和我的聊天和你所有一切。一起来，越天的从前，一首十米的宴送给大家。还小盘这个开场怎么样，家人们帅不帅？他们说好帅呀、啊！来介绍一下你自己叫什么名字。来，大家好，我叫小凡，然后我在榜八，有喜欢我的希望大家给我点点关注，我是彩虹堂的一名新主播，谢谢。是不是小凡的进步很大？第一次来他是懵懵的，不知道自己啊东南西北啊我在哪，是不是现在有进步？来，榜八的小凡一起点一波关注。小凡来，我们两个来首歌吧，好不好？不唱护花使者，晚点再唱护花使者，九点以后再唱护花使者。来，一起把免费人气票送一送，头顶上黄色爱心甩出免费人气票。什么歌你会唱？嗨的，来往前一点，嗨的嗨的，来，那话筒咋不拿着说了？来，什么嗨的？嗨的，犯错，就跟我犯错了。你确定这么快就犯错吗？我们先来个嗨的。哎呦我的天哪，太可爱了，小凡太可爱了，来，可不可爱？来，我们这样子嘛，接下来的时间，我试试啊，先把人气票，哎呀18分钟啊，哎呦这么久，第三名，那我就不抢了吧，好吧。第三名我就不抢了吧，家人们，咱们就我这个人就是没有什么，不喜欢跟别人争，别人要争的让他们争个够吧，啊，好不好？我知道，我因为别人想争的话，他们特别想要嘛，我就不争的嘛，啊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们只要送出免费的人气票就可以了。现在有3万人助力吗？3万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才3万人助力，怎么回事？冲五万！是吗？人家真就是他们这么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们把免费的送出来，冲5万人助力就可以了。来，马上来冲，能不能冲4万人助力？免费人气票丢一丢。
这票丢出来。 DJ 六哥 Remix 什么意思？小凡过来，小凡，他们说我把你带坏了，说我把你带坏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们瞎说什么呢？怎么能这样说呢？你说就是对不对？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没有把他带坏，就把他带残了吧。不行，我们所有彩虹糖的主播三观都是很正的啊，这是在演戏而已，家人们，演戏而已啦。来，我们还能不能冲40000人助力？我们不要第一名，不要第二名，不要第三名，不要第四名，我们只要50000人助力来。来，再来一首吧，小凡，你还唱什么歌？票太少了，是我不坑票了，说我票太少了拉了。我要是打一点什么 PK 呢？啊，圈票了，圈粉丝了，我该怎么做呢？来唱一首，好好唱一首歌，不唱护花使者。好，马上9点钟了吗？还有这么久啊？啊，今天9点钟怎么这么久啊？我以为9点钟了，我们就可以唱护花使者了哈。换灯光，要不要换灯光？今天我们都是颜值派，所有都可以换灯光来。我觉得来，我们把灯光换一下，换一种感觉，好不好？一起冲一冲人气，一起冲一冲人气票来。只要50000人助力就好了，哪怕我第10名，哪怕我没有前10，我只要有50000人给我助力，每个人送免费的人气票就够了。家人们，来，一起甩一甩。要抄就抄呗，我再一抄嘛，真的是抄就抄呀，这怎么？但他们想要就让给他们呢，是不是？唱什么歌？来护花使者吧，好不好？还有谁会唱护花使者？我看看，你不行，你会不会唱？来，哎呦！家人们，把点赞上人打在公屏上，免费人气票甩一甩，好不好？帮助我们老板拿到第一。你实在是重归巅峰，我不是，哎，怎么这么有点奇奇怪怪的？我感觉哪个地方的光有点亮了啊？这个是不是？这个太亮了啊！来，咱们来，我们来一首《护花使者》啊，好不好？佳期啊，我啊，你做这个吗？你要做这个动作啊？来做这个动作，来做啊！你会做吗？要不你会做吗？啊，你会啊？啊，三个人来，可以三个来，行吗？开心吗？三个女生跟你一起唱护花使者啊！来，灯光呢？到位 ，MC 准备，MC 准备。Woo! 要两个人唱啊！老板不要演情景剧了，好的。有时候不是想换着法子让你们开心吗？那天天唱也没意思呢，是不是呢？人气票来，一起甩出来！已经40000人，3.5万人助力没有？3.5万人来，一起冲40000人助力！嘿，欢迎螃蟹哥回家！这边黑了一点，是不是啊？黑才能显出我们出来，知道不？黑才能显出我们来，一起来一首《护花使者》。不行啊，才16万人，我觉得太少了。这个，今天这首歌能不能让我突破20万人气呢？谢谢7秒哥，感谢。来，我们三个女生跟小凡一起唱一首《护花使者》啊，16.4万人一起冲18万人，好吗？人气票再送一送。来，3.6万人助力了，一起冲40000人助力啊！冲到40000人助力，我们就开始唱《护花使者》。谢谢大家，头顶上红色爱心，把免费人气票一起送出来。一起甩一甩，免费的，只要到50000人助力就可以了，不管他第几名，我们肯定抢不过人家，因为我们都很少打付费的啊，所以抢不过人家啊。来，家人们来，护花使者吧，不管了，一首护花使者送给大家。退后，我有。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了。他
身的晚风，静静拥吻他，沾一束花黄昏，同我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麻风，不禁抚慰他，我已决定一生陪着心中的他，贴身的晚风，静静拥吻他，沾一束花黄昏，犹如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。为他，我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Let's go。这晚在街中偶遇，这晚在街中偶遇，身穿的他，两个决定不停歌唱，跟他归家。身笑的冷风，不曾吹起他，他那柔柔眼神，你的手放在肩膀里，感觉我们像是一对一对兄妹呀。你我手两忙起来，爱我吗？贪心的晚风，竟敢拥吻他。将那秀发温温柔柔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，把音符为他，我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贪心的晚风，静静拥吻他，将那秀发温温柔柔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，把音符为他，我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来，下一位。有请佳琪。我们是兄妹，不是姐弟。夜漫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，冷酷的不停叫唤，跟他归家。深宵的冷风，不准吹去他。他那柔柔眼神，快要对我说话。轻轻誓言，飘飘誓言，慢慢渐来吧。被我是浪漫情人，爱我吗？贪心的晚风，竟敢拥吻他。将那秀发温温柔柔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。把音符为他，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贪心的晚风，偏敢拥吻他，将他秀发温温柔柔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，把音符为他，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来呀！来，有请金月。哇！最后，我要开始装逼。贪心的晚风，尽管拥吻他，将他秀发温温柔柔美丽美丽放下，被污的晚风，把音符为他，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贪心的晚风，尽管拥吻他。为他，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。免费人气票，一起甩一甩，冲五万人就立！免费人气票送一送。站这边。
在街中偶遇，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，两个约定不停地玩跟他归家，生疏的冷风不准摧毁他，他那悠悠眼神发又对我说话，全心相依默默心你我转来吧，对我是浪漫情也爱我吧，贪心的晚风竟敢拥吻他，将那秀发温温柔柔美轮美轮放下，被雾的晚风把音符为他，我的音压声哭着心中的他，贪心的晚风竟敢拥吻他，将那秀发温温柔柔美轮美轮放下，被雾的晚风把音符为他，我一个音压声哭着心中的他，一首情火送给大家，来来来，免费人气票再甩一甩，马上五万人就，免费人气票再甩一甩，马上五万人就力了，最后五分钟，我的心中有无限寂寞，天涯海角无尽的漂泊，只为再和你擦肩过，想起昨日甜蜜的承诺，看着今天悲伤的结果，爱的世界没什么对错，原来我们都是过客，到你，其实爱情本是一团烈火，长长岁月深深在我心窝，轰轰烈烈烟花怎会掉落，平平淡淡才是爱本色，原来爱情本是一团烈火，长长岁月深深把你铭刻，就算爱情给我无尽承诺，依然谢谢你陪我走过，来换，换，谢谢，闪烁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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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干啥？来，我们最后人气票一起冲一冲，来，家人们，刚刚19.4万人还差一点点，头顶上皇三星，来，我们只要5万人助力啊，不需要抢第一名，没关系啊，来助力打榜，一起把免费人气票送一送，一起冲5万人助力好吗？来，一起冲5万人助力好吗？来，马上到5万人的最后8000人，一起冲5万人助力，呜，来，我们一起。点点关注，来，小凡再绑起来，一竖排，来，小凡再绑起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凡，绑七，然后我在绑七，希望大家给我点点关注，777幸运数字，大家中大奖好不好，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，绑七的小凡点点关注，来说呀，大家好，我叫大大，我在绑十二的大大点点关注，谢谢，大家好，我叫佳秋，来自贵州，在绑十一的位置，喜欢佳丽绑十一点点关注，谢谢，榜十四 ，OK， 所有的家人朋友们，我是佳音，来自浙江的佳音钢牙妹，我在榜十四，谢谢喜欢佳音的点点关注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湖南湘潭的小周庄，我在
榜十三的位置，喜欢周周记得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我叫金月，来自湖南岳阳，我在榜十六的位置，喜欢我的榜十六，金月关注点一点，辛苦大家，谢谢。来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最后一两分钟时间，一起把你们免费人气票送出来。DJ 六哥 Remix。手机来，最后我们冲一下五万人助力啊！不在乎到第几名，来，最后的不到一分钟，头顶上黄色爱心，来，一起打开黄色爱心，助力打榜，免费人气票送出来。我看看有没有五万人了，4.6万人，还差4000。Woo! Let's go! Woo! 九点了吗？九点了没有？来，一起送出来看多少人助力，我只要五万人助力就行了，每天有五万人，固定五万人助力给我哈，好不好？有没有五万人啊？呜，来，接下来时间我们来再来一首歌吧，好不好？再来一首什么歌呢？4.8万人，还差2000人，谢谢大家。每天就是辛苦大家点点赞，送送免费的人气票，谢谢大家一直坚持在送免费的人气票。请嘉一，嗨！哇，今天都是有颜值又有舞蹈功底的哦。表演炸得我的脑门都快炸裂了，我刚刚差点把我脑门炸裂了哈！来，哎呀，真的天哪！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吧，好不好？继续，每天晚上为这个节目啊，真的绞尽脑汁来，真的绞尽脑汁来，来首爱吧，来一首爱，来所有人一起上爱，排成一竖排啊，好不好？一首爱，小凡你到最后面，小凡来，然后这样子我们就一起在两边走啊，好不好？来，一起两边走，这背景很好，我觉得啊，不要跟我说不好，好不好？没得选择啊，
接下来希望下个月我们能租到一个，先租一个棚，先试着播一下啊，好不好？现在没办法，条件没办法啊，家人们，来一首《爱》送给大家。牵手观音。一斜排来，嗨！我的天哪，我真的是毫无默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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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非常好，非常好，毫无默契。来吧，来放点音乐吧，我们再来个小虎队的歌，要不要？还想听小虎队的歌吗？青苹果乐园谁会唱？青苹果乐园谁会唱？啊？今天怎么唱来着？忘记了。青苹果乐园会唱吗？怎么唱来着？可能。要不要唱？我跟你说，唱首熟的，拥抱着你的离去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拥抱着你的离去。所有人，我们站成两排，好不好？所有人站成两排啊，然后永远是这个队形。听我说，来，唱完以后，就这样啊。譬如说我唱完以后，我就到后面，
然后你就唱好不好，你唱完以后到那个后面来啊，就下一个上啊，你们靠默契了啊。我跟你说我们没有排练，现场来，来一首拥抱着你的离去，来送给大家。来 come on， 一伴奏大一点，一二三，我来先啊，一二三，拥抱着你的离去，数着一行行的泪滴，枕着梦着回不认睡，寂寞夜里只剩我的狼狈，谎言天花乱坠，不懂你和他的暧昧，我的心在慢慢枯萎，悄悄地碎。嘉义来，如果亲爱的心痛，不爱的保重，难爱的却深刻，让我再一次感受你的温柔。如果他更适合依偎，悲伤该如何全身而退，爱情已经无所谓。那大大点点关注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周周，我在榜十六的位置，喜欢周周记得给我点一个宝贵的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叫小凡，然后我在榜六的位置，希望大家给我点点关注，六六大顺，爱你们，也给老板点点关注。好，谢谢，来点点关注啊，好不好？啊。喝水吗？我帮你弄一杯。我不喝，我不知道该干嘛。来，百万个吻，你们谁会唱？所有人都会吗？降低不要不要原调啊！说百万个吻啊，小凡过来。没办法，每天只有一个男生。我们发现我们彩虹糖真的是女生比较多啊，女生比较多。来，好，我们来接下来来一首《百万个吻》，要不要听？来来，百万个吻啊，好不好？唐老板的团队真牛，我觉得他们就是还是可能，经验他们比较少一点啊，慢慢都要慢慢多找点经验就可以了啊，好不好？其实他们的都非常优秀，慢慢多一点经验，多播一会儿就可能就是会默契会多一点啊，家人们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一首《百万个吻》，要不要跳？我犯错了，刚刚有时候你知道吗，你们提的意见虽然我是要听，但是我不能全听你们的意见，因为每个人跟我提的想法跟我提的意见都不一样，如果每个人的意见都要接受的话，我就不知道该怎么播了啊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自己就是我觉得我应该能够把控这个节目啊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提的意见，但是我可能不是每一条都接受。如果你说啊，不要演，你要唐老板，你不要演情景剧啊，那我不演。那有些人说唐老板，你要多演情景剧啊，我很喜欢看。那我应该怎么选择呢？是不是啊？来，欢迎狼博哥，来，接下来一首《百万个吻》，我先打样。小凡来，你每个人女生上来，你都要来迎接他啊，好不好？绅士一点，来迎接我啊。有请贵宾。你站这边，对，来。有请一首《百万个吻》。你怎么一直在这里？你不能这样子，你不能这样搞得我要干嘛？他真的在欢迎贵宾，你真的欢迎贵宾，你的那个手来。我想我们前世一定是情人，
不问我不会爱你这样深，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上你雨滴百万个乐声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只允许你一人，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，百万个吻。有请下一位。少女情怀总是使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的欢喜，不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百万个来生。哦，我左等我右等，等一颗心和发亮的青春惊动你灵魂。我只允许你一人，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来，佳期在榜十二，点点佳期的关注。哇哦，下一位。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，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想你一定百万个来生。哦，笑啥？等一下，我看到他的嘴唇在抽动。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我进入状态等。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来，金月在榜十五，点点金月的关注，谢谢。接下来把大拉二。情话总是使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欢喜，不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百万个来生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左等我右等，等一颗星河发亮的青春惊动你灵魂。 Oh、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来，榜十一的大大点点关注。只允许你重来，重来。哇哦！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我会预定百万个来生。只允许你一人，你的眼神像一道闪电划过我心门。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来，小周周在榜十三，点点小周周关注。最后一位，佳音。少女情怀总是使我喜欢你样子，一丝丝的犹豫和一丝丝欢喜，不求你能陪我一辈子，只希望能拥有百万个人生。哦，我左等我右等，等一颗星河发亮的青春惊动你灵魂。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一夜成真。榜十五，佳音的关注点一点，小凡来一段，来，所有女生在后面来，哟吼。
我想我们前生一定是情人，不然我不会爱你这样深。如果一生缘分只能留个吻，我想像你预定百万个来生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只允许你亲谁？你亲的是谁？你的英雄像一把闪电划过我心，他亲的是我。 Oh kiss kiss kiss， 我祈祷这一生所有的梦都经过你一夜成真。好不好看，家人们？好不好看？来，咱们把小凡点点关注吧。小凡在榜四啊，今天小凡尴尬了，是不是？不尴尬。不尴尬。对。我感觉你很尴尬，那个刚刚跟金月上的时候，嘴巴在发抖。不是，我有点害羞。害羞了。我有点害羞，太多。